神。都是老婆爱牵拖，害得老公背黑锅，人夫控诉又来了，千错万错，到底是谁的错？今天节目邀请到6位老公代表和2位老婆代表，探讨被老婆压榨的无奈事迹，到底发生哪些事情让老公燃烧自己照亮老婆？人夫控诉大会马上开始。今天真的要帮你们讲话，因为有时候你们被冤枉，是真的，对，而且被自己的老婆冤枉，被自己的老婆阴，其实很不开心。这也是他们去找的啊。对啊，先生，你们只来今天这一集，我在这个节目要继续待。所以今天就让人夫来平反一下，到底有什么东西你觉得，我好像被砍拖了啊？然后我今天想要来说说话，大家有没有要来控诉老婆？她砍拖你什么事情？来，我先。害腹中宝宝不爽，爱牵拖，对，牵拖，老婆爱牵拖，超牵拖的，对，他们很爱利用这个时候，婚前觉得他个性蛮好的，你知道，漂漂亮亮的，奇怪为什么一结婚以后开始什么都牵拖，尤其是当她开始怀孕的时候，只要任何事情，比如说我只要不答应她什么事情，她就会讲说，那这样子好啊，反正我怀孕的孩子也是白怀的啊之类的这种事情。是啊，只要她有什么不开心的事情，她就讲说，你这样会害我得产后忧郁症，你知道吗？真的，你知道有一成都来这一招，都会得产后忧郁症，而且来这招，这叫胎教，全部都来这一招。比如说晚上在睡觉的时候，她就会开始。因为晚上睡觉难免会有蚊子，对不对？那以前她也没有讲什么，然后现在开始就会开始讲说什么，哦，你真的很胖哎！我说我胖又不是第一天胖，真的，因为你很胖，所以蚊子都会被你引过来，然后就会咬我，因为我体温高，你这样子会造成我宫缩，会让我早产，又早产又宫缩，然后再来，要不然就是我睡觉会打呼嘛。我说，他就开始怪我说，你很烦，你打呼，你可不可以去下面睡？我说我打呼又不是第一天，就是反正以前的事情，他现在全部都拿来砍头啊，然后说什么你如果打呼。我听不到没关系，但是我的宝宝听得到，宝宝有问题，宝宝听得到，宝宝听得到心情不好，他就开始一直动，我就会宫缩，我就会早产打呼，这没办法啊。怀生，你有听过他打呼吗？我之前跟他拍戏，我进去以后，我想说，怎么有那个车子开到棚里头来，他在打呼？你以为引擎声音怎样哦？你有想过他现在在他老婆旁边打呼，他小孩以后多好睡吗？任何的声音他就反正在肚子里啊。我跟你讲，我一直都帮你了，对不对？就跟小孩是好的，老婆所以小孩从小习惯这个噪音，对，他以后在工厂里面他都睡得着。工厂里面睡觉啦。比喻啦，不过老婆是真的很爱牵拖啦。这一阵子啊，我女儿抓，还会一块，然后我比对那个医学书籍的图片，赫然发现好像是传说中的荨麻疹。哦，那我老婆到处在找原因，终于有一天呢，她就恍然大悟。他指着我说：“一定是因为你太脏。”啊，我一直没有意会过来，我以为他在讲我心里脏，你知道吗？所以你还默默承受了就对了。对，我说你终于发现这件事情。没有，他说我每天因为我那个去的场合太多元、太复杂。摄影棚啊，外景啊，对，他有意的地方，他觉得一定是我把细菌带回去。那有时候跟老婆说不通，你知道吗？因为我也不太认为说荨麻疹跟细菌有什么关联。那有时候就是每个人体质不同嘛，不一样嘛。然后呢，越来越离谱哦。我回到家里面呢，他一开始要求我把外套脱掉。那这简单嘛，我也就配合他。然后接着呢，外套脱掉不行哦，连这种 T 恤啊也要脱掉我平常都习惯早上洗澡我就每次的生活方式都早上洗澡。现在变成不得了，大白天回家也得要洗澡。后来我就想说，这样子好了，我要发挥研究的精神，因为我读了相关非常多的文章，因为那个荨麻疹一定要去帮他找出过敏源，检查很久也不见得找得出来。我不如每天来记录他的生活。我就开始记录我女儿吃番茄，吃瓜吧，吃 potato and carrot。终于被我归纳出，她每次只要吃某品牌的饼干，
好那个动物造型啊，那个饼干，他就必然就会。再加上有一次带他去香港迪士尼。他吃的那个爆米花味道比台湾的重很多，也会，我就怀疑一定是饼干面粉类的上面有什么添加物，有可能，有可能。我就跟我老婆讲，我老婆死不信，我强烈的靠后兰，你这辈子靠后兰习惯了，你连女儿的事情你也要靠后兰。他说的没错啊。你老婆好了解你哦。那我就跟他讲说，要不然你不要给他吃3天看看。哎，果然那3天呢就完全没有了，啊，再也没有半夜我女儿在那边说睡不着，好痒哦，就没有那种现象了。我老婆还是死不信，我说最后终极的实验。你不信对不对？你现在给他吃，给他吃，给他吃。生气儿。半夜他果然就开始抓。从那时候，哎，我就是素人医生，你知道吗？赤脚医生，我自己找到自己女儿的过敏源，哦，非常有成就感。我女儿现在每天看到我，爸爸赞，太夸张。对呀，因为她觉得爸爸帮她找到过敏源。虽然我要给你一个无辜，可是其实真的是如此。可是我的文章不是真的是如此。我文章在慢性荨麻疹第一个地方就写不要吃零食啊。对呀。你找了那么多资料，没看到我写吗？我跟你讲，不经一事不长一智啊，所以黄医师你是对的啦，真的就难怪很多爸妈不给小孩吃零食，不是说故意说啊不让他开心，而是说真的零食里面很多添加物哦，会诱发荨麻疹。不过玉林哥这个科学精神是赞，是 OK， 因为做食物记录才能找到真的。对，像他的小朋友是这种会有一些所谓的，就像荨麻疹那些。可是我知道的小朋友，当你进到学校去的时候，他就会染了很多的有的没有病。我曾经也因为这样子一度又打电话给黄医师，对不对？我有跟他说，我说为什么去没事回来又是生这个病，又是咳嗽怎么样？有一阵子呢，我女儿就是咳嗽得特别厉害。为什么？因为这一阵子天气天气变化，其实你很难了解说在天气变化当中它是什么原因，所以你必须要了解。可是我老婆是这样，她看她咳了几天，我有跟她讲说，如果你今天她在咳得很严重的情况之下，就要稍微去看医生。我老婆是有一点习惯是，不管她在咳嗽或者有一点点小小的发烧，但是38度开始紧张了。我说你不要紧张，我跟她讲说。小朋友能够到38度是 OK 的，因为他的身体必须要产生一些抗体嘛，对不对？所以你让他 OK， 他说不行，38度太危险了。他说等到我跟他讲说，等到他39以上之后再说，因为记得黄医师也讲过说，对你不要那么紧张，其实紧张都是爸爸妈妈。给他到85度还可以换一杯咖啡。对，你85度就换一杯咖啡。对不对？然后他咳回来，我们把他弄好，他回到学校又咳。可是我老婆就觉得说，我说这个是因为在学校有大家小朋友在那边一起玩。maybe 是多重感染的，就是每一个这个咳，他旁边那个咳，那常常会有这种状况。可是我老婆说不是，就是你体质不好。那我体质不好，遗传你。对，他就是遗传你体质不好。你这种体质，我告诉你，支气管一定有些问题。你不相信，回去问你爸。我爸干什么？他说你爸那个样子，肯定也是这样的体质不好。他说连3代，就连我们好像3代都有。见不得你家好啦。对，你们家都有淋浴体质。对，就讲你们家才有淋浴体质。他知道你阿公也要支气管啊。哎，反正姓潘的都支气管炎啊。对。潘怀忠老师也是。以后可能会气胸。对，我也有跟他讲说，你要不要去问一下潘怀忠，他是不是也是这个样子？所以他就怪我说，哎，你今天你可能你自己本身体质不好，你就影响到他什么？我说不是，小朋友感染也比他是感冒。前兆会有一点咳嗽，那每一个流鼻涕或什么也会有咳嗽的症状，然后晚上也可能家里面有一些所谓的过敏源，也可能会造成咳嗽的。这个你要去了解嘛？不行，那就是你体质不好，你一定没有给他吃益生菌，对不对？对不对？不对，我每天都有给他吃。哎，我想问一下，像这样子是会有可能会遗传的吗？除了身高可能遗传之外，好好讲话。真的啦，我是说真的体质。对，因为很多的家庭里面，我们都说这个数字嘛，就是说啊，如果夫妻有1个人有过敏体质，小孩可能有3成的机会也有过敏，2个人就是5成，然后加一个哥哥就是8成。所以当我每次讲到说，哎，夫妻有人过敏的话，小孩过敏体质比较高，大家就会互相看啊。然后就那个鼻塞的就赶快讲到鼻子很痛啊，然后那个黑眼圈赶快遮起来，大概就是这样。因为他们其实都会觉得说是对方的过敏体质遗传给自己的小孩。不过现在真的不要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因为这个世代过敏的孩子越来越多，很多家庭他爸爸妈妈并没有过敏体质，但被这些空气污染什么对，就是外在环境。但你不要看穿你到底有没有过敏体质。我没有过敏体质，你没有过敏体质，我没有，我连吃都没有过敏体质啊。他只有对爱情过敏。对。
对他女儿过敏。他对老婆过敏了。可是现在有一个状况，可能到了这个年纪之后，我发现对冷空气会不舒服。那就是老人了，老人过敏，夏天都要吹暖气。你是不是今天有穿那个卫生衣裤来现场？对不对？哎，对，真的有老人啊。家的。然后那个甘蔗要切块，他才能吃。他牙齿受该呀，你牙齿还受干哎。你的问题就是牙齿太白呀。对，我讲多少次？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全家出去玩嘛，本来是很开心的，然后呢玩了一天也累了，啊晚上就吃完晚饭回去饭店嘛，因为那个饭店里面它就是有拖鞋，但是它不会有小孩的拖鞋，对，没有，那它就大人的拖鞋，你就看到那个我小朋友，然后就穿那个大人的拖鞋在那边玩，然后他妈妈呢就瘫软的呢就躺在床上在那边滑手机，那我想说好，那因为那个小孩洗澡要那个小孩的浴盆嘛，那我想说好啊，那我就打电话，哎那柜台有，我说好，那没关系，不要麻烦，那我下去拿。哦，你好好哦，对，因为我想客人呢，我想说怕他们这样送来送去，你知道，因为现在网络都很发达。你其实不想给人家小费，对不对？所以想说，没有，我是体恤他们，然后想说那我下去，不要让他们辛苦了。然后我门一打开，然后我要出去，那小孩就问说：“爸爸你要去哪里？”我说：“哦，我去1楼跟叔叔拿东西。”然后他说：“我也要去。”我说：“啊，不要，太晚了，你不要去，我也要去，太晚了，不要去。”然后小朋友就冲过来了。那他冲过来了以后呢，我们刚刚有讲嘛，他穿大人的拖鞋，他在跑的过程中踩到，我不知道是勾到还是踩到。我讲起来，我现在心里都还是很难过。他整个扑街在，因为小朋友他不知道，就像我们摔倒，我们有经验，我们可能手会先会一个抢背，但是他没有背啊，脑筋全强。对，然后还鑰匙翻身，然后这个没有这些事情，没有都没有。那因为小孩子他不知道这个事情，然后他就整个硬生生的脸着地。然后他一扑街哭了嘛，那我很害怕，我赶快就去把他拉起来，一拉起来不得了了，满脸是血，妈妈一见血他就疯掉啊！怎么会这样？你们刚刚到底在干什么？为什么会这样子？这样，我到底在干什么？你就是在床上滑手机呀！然后我就，因为我真的我心里在模仿我是不是？不是，我心里面真的很气，但是我又说不出来。我想说，这怪我吗？因为我也只是好心，我想说下去把浴盆拿上来，然后赶快洗一洗睡觉了，怎么会录这一夸出来呢？而且好心情都被搞糟了。对，为什么？我只不过滑了个1分钟的手机，让你们看一下1分钟，小朋友就出事情。那你滑什么手机？你赶快带他去洗澡嘛！我每天老公就是很爱牵拖，明明就是男人自己爱牵拖，做不好事情还牵拖我们，对不对？老公也是很爱牵拖。你知道我儿子啊，已经几对了，阿健老师是这样子的，对，做运动，这一点我可以做保人了。像我老公他就说儿子的才华像他，长得帅也像他，然后你就挑他那一点点小缺点就都是像我。譬如说我儿子就是艺术家个性，他很随性，他喜欢把东西弄得乱乱的，他看完的东西就喜欢放在那，他不准你收，因为那就是他想要放在那。然后他的书包里面也是，你有时候把书包打开，什么都有，各式各样的东西，他的书不会这样放，他可能塞一堆纸在里面。可是我真的有观察过他，他不会忘记带东西，他也不会漏什么给我签名或什么，因为他有他的想法，他也都会乖乖的做。结果有一次，我老公就说他书包太乱，然后就帮他整理书包，他就说我儿子书包里面的纸一大堆，都是什么没用的纸啊，什么就把它全部都丢掉。哇塞！结果我儿子去学校，然后结果老师就写了一个联络簿红色的字，老师就说为什么让你们回来健检要眼睛去复诊的单子都已经隔了1个礼拜都还不交。我想说复诊的单子我带他去复诊啊，为什么那个单子没有交？我就问他，然后我儿子说我不知道啊，我在书包里找就是没有啊，我也要拿给老师，可是我书包里就是没有那张纸啊。他就很生气，因为被老师写红字，他也在哭。然后后来我就问我老公，我老公就说谁知道他包里那个是有用的，我就把它都丢掉啦。可是我儿子不会把废纸放在书包里啊，他那个都是有用的纸啊。哇塞！对啊，所以老公其实都不会牵拖，说是我太宠他，他的个性像我。其实你看他自己给搞。老婆牵拖得罪婆婆，我背黑锅。其实看字面上觉得他还蛮 man 的。
对不对？帮老婆扛黑锅。我老婆啊，常常得罪婆婆，你知道为什么？常常。我们有多长？为什么会常常？我们并没有住在一起，跟婆婆并没有住在一起。那还可以。那厉害就是说没有住在一起也能得罪，所以呢，婆媳的问题不在于距离啦，而在于心理啦。有没有心理？因为每年那个除夕呢，要全家团圆嘛。啊，那家里面3个小孩，可能我真的赚的比较多，所以就是我要负责订餐厅，啊，我要负责买单这样，是啊，我不可能去做这些杂事啊，就是我老婆订这样。那每年呢都固定订那几间中餐厅，那吃来吃去大概就那样，都是桌菜那样。哎，我老婆呢那一年呢忽发奇想。他想说呢，为了整个家族着想，不要再吃那些老掉牙的中餐，吃腻了，应该换一点口味这样子。不错，很贴心啊。那我就信任他 ，OK 啊。那个车子开的方向越开，我就觉得越奇妙，因为我老婆跟我讲的那个地址，我觉得那边没有，印象中没有那个可以宴客的大餐厅啊。好，终于到那个餐厅门口停下来 ，OMG 了，他给我订一间什么呢？类似那个 Friday 那种美式餐厅。哦，我妈妈75岁了，下去吃炸鸡、薯条啊，牛排、加吃汉堡、第一道菜可乐，第一道菜就是薯条。乡下人不晓得薯条这个概念，你知道吗？跟韩籍啊，然后那忌韩籍哦。哎，顶光我忌韩籍，然后那个鸡翅墨西哥口味，辣的要死。我妈妈又没熟，要许过了哦。牛排哦，我妈妈也嚼不烂啊。那怎么办呢？然后整个气氛有点凝结。哎，我老婆急中生智哦。啊，他就叫我背黑锅，他就拍拍我说，我就跟你讲，妈妈不适合吃这种美食。我一开始还不晓得演哪一出，我想说底丸怎么那么奇怪，后来我知道他的用意啦。啊，宁可让儿子背妈妈怪，也不要让媳妇背。对。他一直跟我讲说，就跟你讲不要订美食餐厅，然后我拍到第3下我才意会过来，才配合他哦啊嘿嘿对呀对呀嘿嘿对呀嘿嘿对呀对呀对呀，哎呀这个不好吃这个不好吃这样。那个第2天哦，妈妈真的是有点悲从中来，悲从中打电话来跟我讲，啊，你来我吃进韩籍，我讲韩籍也不错啊。结果呢，他说我勾起他的童年的辛酸往事，那个年代说他在进韩籍的时候，没有那个年代大家贫穷，都吃番薯签，这怎么样？应该聊是韩籍 Q 嘛。他讲说喂猪的，他讲说那个拉拔3个小孩长大可以过一点好日子，没想到儿子回报他是给他吃番薯签，后来隔年呢就是变成要加码。好，请更豪华的中式餐厅，好像在办婚宴一样。对。不，这个虽然说是签多，但是是很 OK 的， OK 啊，蛮合理。因为老实说，一样的一件事情，媳妇做跟儿子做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对。可是我觉得，如果是背的时候，我们可以说我们自己有肩膀，我们自己扛没关系。但有时候是完全是任何无法理喻的事情，根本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你没有肩膀。我肩膀有，我还有头发嘞，对啊。就之前像我们那个奶粉都是咪咪在买，后来觉得哎，怎么有点不太对。因为想说那个罐子颜色是很像，但是里面那个标签的颜色不对，因为我们那个应该是黄色，怎么那个是个绿色？结果仔细一看，我们应该买的奶粉是1到2岁的，就它那个是同一个系列，但是2到3岁，不太一样的。然后所以我后来就回想起来，哦，难怪这2、3天小朋友吃了以后，感觉有点那个肚子比较拉稀的感觉，都是比较稀，都是用都是弄的。我就想说，哎，不太对。那时候刚好就咪咪就走下来，我就跟他讲，哎，咪，你这个买错。然后呢想说。为了要顾全你们女人的面子，还说啊没关系啊，反正只吃3次、3、4次而已。其实黄医师也讲过，其实那个东西都差不多，吃个2、3次还好，反正这个就先不要喝，我们等一下再去买就好。哎，我只这样讲，我自己都扛下来了。他就反而是更小灯球。他说都是你那个时候我在买奶粉的时候刚好打给我，那个时候害我手已经伸出去了，然后你在接你电话的时候就不小心拿到另外一罐哦，然后就买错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一直被骂，所以我就想说。搞不清楚很奇怪的是，明明是你们买错了，我也帮你扛，说没关系，为什么还要更小灯球？所以我就搞不懂。上升哦。对啊，我就觉得。不过这个好像真的有点砍拖啊，对不对？这个太夸张，好像有一点，这个太牵强了啦。那你怎么泡到第2次、第3次你才发现？喂，没有啦，因为刚好那个是反过来的，因为是同个系列的嘛，对不对 ？Stacy 这个人呢，他就是在这个他的事业上是非常成功，做的是很棒，好多女性很崇拜他，对，像我都觉得他好棒，又漂亮又聪明，是有能力能干。但是在生活上呢，大家可能不知道，他就是
有点很可爱的小迷糊，然后就会忘东忘西，脚会讲哈。那他东西呢，可能都不会物归原位。哦。现在他每天出门，连我儿子都学会了，就他一出门，他那个我儿子会去跟他讲说，妈妈，手机、相机、钱包啊，因为太长，就是说他突然什么没有带，然后。叫我们送到楼下还好，有的时候可能叫我们直接送到会场去给他这样子。那因为最近年底，那其实要录影的录影啊，要活动的活动啊，工作也很多。我想说好不容易可以睡晚一点，没有电话打来了，说哎我那个汪道那个什么汪道没有带，你可不可以叫一个计程车帮我送来这样子？可是他没有想到说，冬天最温暖的是什么？就是你的棉被。你要叫你自己起来，然后把棉被掀开，然后走出去，那真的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对啊，棉被只要缩起来，真的是没办法，你还是要出门。然后我就赶快衣服外套一穿，然后也是睡眼惺忪，然后就下去拦了一台计程车，但是因为很冷，然后又下雨，计程车不好拦。萧瑟在风雨中，然后那个时候你站在路边，你就会感觉说，冷冷的冰雨在我脸上胡乱的拍，眼前的色彩忽然被掩盖，你的影子如今在身边徘徊，你就会觉得说，我好像刘德华，我有我的旅程。但是你有想过，你在被窝的时候，你老婆已经在辛苦赚钱，是没有错。那你难免心里会有情绪嘛？他当啊，你到底送来了没？送来没？我就送去啦。可是我说，哎，老婆，你以后就稍微注意一点啊，出门就稍微检查一下嘛。然后他就砍头，他说，哎，要不是你最近工作忙，我都说我在带小孩，我会忘东忘西吗？没有，他忘东忘西是一整年的事，不是这个月份的事情嘛？那你为什么要砍头呢？对不对？对我讲的这个其实是蛮严重的啦。放鸟家人还怪我，哎，就是咪咪啦。放鸟家人真的是不对了，对不对？怪我让你太累。对啊，还要让我怪我说怪到我这边来。炫耀文的意思吗？这是不是啦？不是，这真的是很累。因为那是有一次，就是常想说咪咪跟我妈妈其实他们都还不错。就有一次我妈就打来说，哎，你帮我约咪咪，有一天下午某天下午我们一起去喝下午茶，在贵妇百货那边，然后刚好去，然后我就跟咪咪讲说，哎，大概2点多的时候，说好啊。而且那一天你知道，身为人夫，因为咪咪你也知道，太常容易忘记事情。那天早上我还提醒，哎，今天下午你要跟我妈，今天下午哦 OK， 那我这样好了，我11点就出门了，哦11点就出门可以吧？反正去那边逛逛，时间到再到那里去。我说哦这样好。结果到3点半的时候。家里就打来，哎，我们今天有跟那个咪咪约，可是我们到现在还没看到他人。我说不会吧，11点就出门了，现在已经3点半了，他人都跑到哪里去？我打电话去给他，他也是都不接，他们打电话也都不接，就到4点的时候，叮叮叮，他打来了，哎，说啊什么事？我说你不是跟我妈约吗？你现在人在哪里？为什么他们都没看到你？他们现在在那边干坐了2-3个小时，你现在人到底在哪里？他说啊，我在那个秀眉毛那里，睫毛那里种睫毛那里种到睡着了，就是没想到就睡到2-3点、3-4点这样去。我想那怎么办？他说没关系，我打给你妈解释清楚。我想哦那反正他们事情处理好就好。就后来也赶去以后，换我妈打给我，一打以后就噼啪，你在搞什么东西？我说怎么了？为什么让咪咪那么累？我说我有让她很累吗？他说你昨天晚上都没让她睡觉。哇，炫耀10个光头，10个光头9个强，不是那种事情，光头强啊，10个光头真的。他就说什么昨天晚上行情，不是那样，是因为那天晚上本来是大女儿都跟我睡，然后他说因为那天大女儿好像有点睡不太早，所以我就把大女儿去放到她的房间跟她一起睡，所以她到晚上都睡不好，所以种睫毛，所以一种就太累就睡着了这样子。然后我想说根本没有这回事啊，明明那个大女儿还是跟我睡，但我想说就跟玉林哥一样，想说既然那个婆婆都这样了，要扛也是我们扛。就后来发现那不只是第一次，后来2次3次约去超市，约去逛百货公司，咪咪一样迟到。但是只要一迟到以后呢，我妈绝对不是骂她，一定要打来说，你是不是又让人家晚上没睡觉？你是不是又要干嘛？你最近是不是要吃鹿茸了？哎，给我讲他，他讲真好了，都快爱好人捆了，他一直说爱好人捆，不然我赶吵干。天啊，我你爸爸了。对啊，都不要让人家吵到陪他睡觉。哎，我哑口无言，哑巴吃黄连呢。有的婆婆很精哦，就是儿子扛了，对不对？哎，那个婆婆，撇得拍杂不？就我们讲，你干嘛？你说为什么要帮他背？没更没小拍杂不？
你跟我讲抓，你也那么贴切哦，我也那么贴切，八点档，怎么好入戏？太杂不？你帮老婆扛，妈妈也很清楚，对，妈妈也都知道。但这种男生出面也是好的，对，应该要再怎么样都挡掉一半。对啦要啦。像我老婆有时候，因为她现在是护理长，然后她也是在职进修，很忙，对，很忙。然后她跟学生一样，就是放了寒假，她有时间了。然后所以她上个礼拜2，然后就跟小朋友讲啊，妈妈终于有时间了。那礼拜5呢，那我会带你们去那个，因为我们家附近有一个新开的一个亲子餐厅。她说哦，那礼拜5妈妈一定会带你们去哦。哇，小朋友很高兴。从礼拜2开始早睡早起，哇！后我终于可以跟妈妈就是一起出去那种吃饭的嘛。然后礼拜5，然后他放假了，那我就先送小朋友去上课，然后才刚回到家里，我老婆就出门，然后我想说，哎，这人去哪？那我就打电话给他，我说老婆你去哪里？没有，我去上班啊。哎，你不是放假吗？你不是要带小朋友？说没有，我今天那个同事就是刚好脚痛，然后他不能去上班，那我要去帮他代班。我说那你会带多久？他说我下午4点就回来。OK 了。OK 嘛？对。可是是隔天的下午4点，厉害了吧？小朋友放学我就接回来我说等一下妈妈就回来哦，好，哇，他们都很乖，自动自发洗澡，写完功课就在等妈妈。期待哦。从6点开始挨饿到8点哦。我说妈妈到底要不要来？我说等一下我再打，因为他只要在忙的时候，我怎么打他都不会接，好就没办法。那爸爸带你们去啊，可是亲子餐厅就大概7点8点就关了嘛。那我们去，他已经是在放铁门了。那他慢慢放铁门，小朋友的眼泪慢慢滴。这个，然后我说好，那没关系，那爸爸带我们去外面吃看你们有什么都可以这样。哇塞，他们就不要。我们就回去，爸爸你煮个面就好。哦，好可怜哦。然后我想说哇，怎么就光一个承诺就带他们去吃个饭而已，那么儿子开始唱冰语啊，没有冰语。他说妈妈，我要吃世界上最长的派。哦，什么派？冷冷的冰雨在你脸上胡乱的派。不是太长了啦，没有这样拍。好，老子在想什么啊你？这个派吃完之后呢？真的，我的孩子哦，然后就是那几天，其实看到妈妈的时候，然后他就妈妈好，然后那个很伤心哎，就转头就默默的就离开妈妈身边这样。妈妈说，到底出了什么事情？我说你答应他要去那家新开的亲人啊，对哦，你怎么都没有提醒我？对啊。然后他说，你有时候上通告或者是干嘛，其实只有1场的时间，那你可以带小朋友去啊。可是小朋友要的是你带他们去，不是我。这个要问妈妈，你们觉得她是老婆在砍头，还是真的其实觉得老公有点无辜？要是我站一半，反正我觉得你应该要提醒他。我有提醒。不是，我觉得时间快到了，如果是我一定会事先快到时间。你现在在哪里啊？小朋友都准备好了。可是老婆可以忘记老公，但不能忘记小孩啊，怎么可能把儿子忘记？对嘛？不会，可能因为他是护理长啊，他可能做手上遇到什么样的状况，那爸爸搞不好就可以马上已经知道这些事情，可以稍微处理。心酸啊，心酸。但是紧接着这个，我觉得。其实是真的有点话要讲的，对不对？爱乱买牵拖，房子小。哎呦 ，Stacy 爱乱买，是这样的，妈妈疼儿子，这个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对啊，对。那妈妈买一点玩具，买一点礼物给儿子，这个也是合理的。是。但是呢，你买玩具，你是不是要有一些想法？就是说，比如说一个客厅，它也本来就这么大。那为了小孩，我们已经把这个好好的一个客厅，已经变成一个 playground。哇哦！你是不是已经把变成 PG 啦？对不对？大家今天英文都很好，我觉得。你是不是已经把茶几啊什么的，就是说他跑来跑去会撞到的沙发那一些这个柜子，全部该搬开的就搬开了，对不对？电视也移走。对。他买的玩具呢，都是一些大的玩具。比如说篮筐，好好玩哦。比如说小帐篷，好好玩哦。比如说它一个那个充气的船，然后里面可以放球，好像小球池。又比如说爵士鼓，就是它一打，整栋大楼都会听到的爵士鼓。老婆太棒。好了，你在客厅玩这些东西，比如说篮球一打啊。
打到电视怎么办？打到旁边的柜子怎么办？不是都已经搬开了吗？没有，电视还在嘛，毕竟还是要看电视。那你就把电视搬开就好了嘛。对啊，搬去你家好不好？你就会觉得说，因为这毕竟还是一个客厅，所以你会觉得说，你到底够了没？是不是？那你把这个客厅弄成这样，到底要怎么样呢？那有一天就是小朋友在玩的很过分，他就是从那个帮我讲充气的那个池子嘛，对不对？然后爬进去，爬出来，爬进去，爬出来，摔倒哭了。那我想说时候到，我就跟他妈妈讲说，你买这么多东西，你有去想过说它适不适合放在这里吗？你知道他回我什么吗？你这个家就这么小啊！如果你就没出息啊！类似了，就是这样。他说，如果这是一个80平的客厅，摆这些都是 OK 的。他说的也没错啊，对不对？对啊。他这个一讲下去，我的理智线差点要断了。尊严扫地。因为一个男人的尊严就是这个嘛，对呀，就像刚刚玉林哥讲的那一句话，你听了你是不是会觉得？而且他还用英文讲，他说你 man of no use， 我罗英文查波郎。好好一个家，你搞成像汤姆龙，然后你还怪我房子小，那个妹妹发出来了，我买要说黑妹，我是户长，我是一家之主，而且刚好天气又不好，外面又在下雨，哇，又来了，冷冷的冰雨又在我的脸上胡乱的拍。难怪你那一阵子打电话给我说要出仓库哦。对不对？对，就是那一阵子，对不对？对，你看。我想说，今天我不跟他摊牌，真的不行，我就很生气。超 man 的你小人哥。我这时候我觉得我应该讲一句重话。你说什么？我就跟他讲说，好，我们来找房子。超弱的。不是超弱，我觉得露营是一时的，婚姻是永远的。我觉得没有关系。如果你要这样子弄的话，那没关系。那我们把这个居家环境做一些调整，不然的话，你到时候又怪到我这一边。我老婆有一次说了一句话，也是在抱怨这个冰箱太小，因为她说这个冷冻库啊，都每次都放满这样子。他说换一台大的冰箱，再不然呢，就是再买一个冷冻库这样。我说好，我们待会来上网看一下，但你先等我一下。于是呢，我就去把冰箱里面打开，过期的东西通通丢，发霉丢，剩下空间非常的大。我关上冰箱，回头看，我老婆脸臭到不行。这个真的很过分。他说我跟你说，冰箱大一点，有点给他难看呢，你真的给他难看呢。我只不过就是把。你说他无能呢？就是连一个冰箱都没有办法照顾好。管好你的冰箱，你还跟我讲。他很忙啊，我也没有说他，也没有骂他，我就自己亲手啊。我连这种事情都做不好，你看冰箱还那么空，安静的一个，真是反控这样子，还想当部长？不是他那个，我听的好像就是我的故事。有一天我跟我老婆去超市，她又在买高丽菜，我说，我仿佛看到那个冰箱那个蔬果的那个里面已经有2颗高丽菜，你怎么还买第3颗？然后她就说那2颗放很久了，应该不能吃啦。所以你知道嘛？那你为什么不把它丢掉？或你为什么该煮的时候你不把它煮来吃，然后你还要再买？他想说你这几天都没有回来吃饭啊，我就没有办法煮给你吃，新的是要给小朋友吃，然后等你吃都等不到。对呀，所以那是厨余，我应该吃。所以我的意思说，其实他们都知道，他们没有把它拿出来。其实应该说，男生其实很喜欢控制我们。就是我们的一些行动，因为他会觉得说，妈妈应该就是要常常在家，然后最好呢就不要跟姐妹出门。可是平常 OK，可是有些时候你就是遇到一些工作压力，或者遇到一些事情，你想要 woman's talk 的时候，你就会想说，跟他瞧一下时间，可不可以让我出去下午茶？他就说下午茶，那小朋友怎么办？我每次就听到这个，我就觉得头很麻，我就说。可是我已经照顾这么久，你可不可以就是拜托一次，好吗？就拜托帮我一次。他说，要不然2全其美，就是你把朋友约来家里，
哦，也可以，而且你老公很会煮啊。对，然后约在家里，然后我又会煮，那你又可以省餐厅钱，对，合理哦。那约来之后呢的前一天早上，当天早上他就开始焦虑了。你今天几个人呐？我说今天几个人，大概加我6个，6个人，你知道6个人要备菜备多少？我说我们冰箱有那么多菜，随便煮一下就好。我朋友很好打发的，让大家来家里，然后我没有把菜煮好。没有，因为我老公真的很会煮，他是大厨，他是真的很会煮，所以他就一直觉得说这是他的责任。对，然后他就开始焦虑，他就说：“那我现在冰箱不够，你觉得几道菜我可以随便变出来吗？”然后我讲一句话直接爆炸，我说：“那没关系，那就叫他们外带就好了。”哇，更丢脸，不行，他就马上炸掉，他说：“外带。”那如果现在外带的话，叫他，那你出去就好啦。是啊，你就回来家那么烦。你想想看，玉林哥假如有一天就想出去的是你叫我要在家带小孩啊，是不是？我们去冰淇淋店，他请我们吃玉米，那不是奇怪了吗？好，这个比喻不伦不类，没关系。你在讲什么？乱比喻干嘛？我觉得尽量记住一下，你难得会失误。我一直说来大厨家里面啊，结果你叫我们吃外带的。我老公就是这样子啊，好啦，可是他就是说好外不叫我说好没关系，那你能多少就多少，那我也不外带，你不要生气，因为其实这些事情都是小事，我跟我朋友聊天就好，就算喝白开水也 OK， 重在聊天不在吃东西。然后他越讲脸越臭，我想说算了，都不要讲话好了，我就说好对不起对不起，那没关系，那今天就真的麻烦你了。然后一低头，他好像就没有这么气。对，我说我朋友真的好期待哦，就是今天真的辛苦你了。然后其实我当下我已经很憋，我明明就是我心情不好，然后我要出门，你又不让我出门，好，你要主位知道这是好意。好，他出去回来，哇，我看到我整个就头皮发麻，他的那个食材。全部扛回来至少1-2万吧。哇塞！因为她老公会煮那种什么海胆卷呐，什么生火腿、哈密瓜，因为有之前的争吵啦，他现在变成矫枉过正，他想要对他想弥补嘛。对。可是当下我看完我就想1-2万块，那我在外面餐厅吃最多4-5千，就算我请也5000以内吧。但有一个好处啊，我的压力全没了，因为就是负得正了，你知道吗？我就觉得就是男生又要规劝我们，但我又不能让就是点菜，或者是我告诉他我要什么样的形式，你知道吗？所以说那个压力也很大。不过男人有意无意都不希望老婆跟闺蜜太常相处。为什么？都没好事，都在骂老公。对啊，对。不然呢？你们都在讲老公。对。我们这个节目开不就是这个原因？对。然后互相传染那个负能量传染的速度非常快，所以跟老公相处就好了啦。你看就是这种讲，然后我就觉得老公跟小孩才是你的宝啦。我老公还讲这种话，他就说我跟你讲，因为你现在是在做结论。我觉得你们这几个讲完之后，就我们真的听完你们讲完之后，会觉得自己的老公很棒，是很棒啊！你听别人的老公，你听完就觉得自己老公好像不错。对啊，不信你问潘老师。对，因为我们制作已经一直在拍你。对，那我们一直都在问10分钟，你一直不讲啊，我们一直要讲那些有的没的。然后我们一直补，我们可以赶快讲啊！我现在讲啊！你给我做结论了。是，我们其实一直都是这样，一直都是让老婆跟小朋友是能够过得很好，就没错啊，就是你老婆里面的眼中就是我们跟小孩子嘛。那当然，我们其实在满足他的需求的同时，也要去满足小朋友的需要。然后有一天呢，我小朋友就是好像在一个节目上，就不是可以看电视广告，就看到说，有一个地方可以跟长颈鹿住在一起，也就是那个饭店打开之后呢，长颈鹿就在你的门口，还有斑马，还有猴子，我就打了一个电话去，我就了解一下。而且我跟你讲啊，我是这样哦，我每次去什么好地方去玩完之后，我就会分享给，比如说我打电话给黑人说，你先过去帮我看，因为他说他小朋友也很想去，我也打电话给他哦。有。对，我也打给他说，我女儿怕长颈鹿。对。我说就是住完之后了解情况，不想听他讲话就对了。就是跟大家分享嘛。果然没错，那天我打去，对方非常愿意说潘老师来，那我就帮你安排好什么。那其实你知道，那去之后，我们当时没有想到说去人会这么多，而且是在平常不是假日。而且他全马场都4、5全马，而且那一个晚上不便宜，一个晚上要18000块。对。因为进去那里面住的人都是可以去直接跟长颈鹿互动拍照，还有跟喂犀牛那些东西。
在这当中我全部都安排好，所以那个六福生帮我们安排好之后，我们就很顺利的也玩了这个长颈鹿，也跟犀牛喂了它吃东西啊，也去跟这个狐獴拍照，也去跟我女儿想要的全部都满满的。可是有一个状况来了，因为我们毕竟在那个时候还有别人在，不是只有我们家，所以有时候别人会潘老师，他就会跟你拍照。那基本上这种已经习惯了，习以为常了。因此我们在拍照的同时呢，然后有的时候我女儿会有点不太高兴，就是说爸爸，你不要一直拍，你不要一直拍，她就会跑过来挡着我，或者不要给人家拍，因为她要我陪她玩，她要我陪她为了家庭生活是对。可是我就说好，爸爸马上拍完就，那我就有时候我会拒绝说不要拍，可是毕竟因为那个真的是外来客实在太多了，那就好，我们就拍，我老婆就叫了。你知不知道你这样拍？其实我跟你讲，我的 Facebook 从3岁以后，我都几乎没有在 po 我。你们发现我的 Facebook 没有在 po 我女儿的照片，我都 po 你爸爸比较多。没有 po 干嘛？我爸爸对，我就没有在 po。原因是什么？原因是我老婆说，我告诉你，你有一天你女儿一定被人家绑走，你女儿一定会被人家伤害，会怎么样的？在学校人家一定会讲，她就像是我说，她不让我去学校接她，她要我在学校门口接她出来之后，我再把她带回去。她被人家笑了啊，对。我爸来了，他就来了，好笑。阿公带你下课，因为你很好笑，我很好笑，对，好，对，所以阿公来接你，他就有一种完全的被害妄想症，你知道吗？他觉得说，哇，你女儿可能在路上，你小心，她随时都被人家拐走，随时被人家欺负什么之类。前2天我请学生们吃尾牙，我每一年一定会招待学生吃尾牙，那100多个学生，同学们一定会抱着我女儿，哇，抱着拍滚。他回来看到照片就大发脾气，这个你敢给我 po 上去，你试试看。不准我 po， 他说第一个你为这么办？如果有不喜欢你的人，他偷偷捏了一下你女儿，会怎么样？他就怪我说都是因为你，就是因为你是公众人物，所以你女儿怎么样？就觉得我好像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东西？我跟你讲哦，女人真的会这样哦，因为我女儿从那个半岁以后，我就再也没有 po 过她的照片。我老婆跟我讲的道理一模一样，因为我看黑人啊谁啊都 po， 对啊，人家都在 po 啊。然后我老婆是说，那因为她平常出门就是母女2个人嘛，万一有什么她不能控制的状况，对啊，或者是人家认得那是我女儿很麻烦，所以我后来也接受她的这个建议了啦，我就从6个月以后就在，所以你们 po 了吗？你们看到我女儿的照片有还是会 po， 都是以前的后脑勺，神啊，下一刻，要不然就是可爱的玩偶，要不然就头低低的。对。所以潘老师，你的老婆牵拖的点是？我老婆牵拖的点就是因为她觉得拍照，对，跟粉丝拍照就是你的错。可是我想问一下，你的影响小孩是影响你们的家庭，就比如说出去玩的时候，还是真的像是那个玉林哥这样子，就是说安全的，对安全的问题。当然这个问题也有，但是也会影响小孩子。他觉得说，譬如说我们 Family Day 的时候，不希望有任何人来那个。对呀。那你知道，我们有时候真的我们没有办法去拒绝别人，你知道我怎么去拒绝他？他明明就是在你旁边，我明明就是跟小朋友，他要跑过来跟你，然后潘老师自拍一下，你要跟小朋友玩，你还跟他拍一下，那我不能拒绝，我拒绝他。就讲理由，因为像我有时候讲说，哦不好意思，因为我没有化妆，所以不能拍。对，我就说对不起，我今天没有穿增高垫，我不能拍。对啊，你可以说不好意思，我今天牙齿太白了。对，而且牙齿不够白。好了，结语了，潘老师今天下班了，来接小孩了。上次有人拍了以后，他的相机就坏了，对，太亮了，太光。插巴呀！不过其实常常有时候那种状况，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有时候老婆爱牵拖的话，真的是因为要找理由让自己台阶下。那么像遇到这种状况，老公应该要怎么样自保跟调试？我觉得住久了，跟老婆在一起久了，你就会发现这些牵拖之词也是一种情绪了。哎呦，对，真的，我这最后一个小小的故事，我老婆非常爱一个锅，然后她就每天呢就跟我们说，你们要好好珍惜这锅，不可以刷，不可以干嘛，不可以干嘛。但是呢，就在她这个千叮咛万叮咛的过程中，还是会出差错。有一天我真的忘了关火，就把那个锅慢慢的烧好。对，她非常的生气，然后她就说你这个是我就立刻承认是我的错误。她边生气的时候就你这很过分哎，然后从柜子里面拿出一个一模一样新的放回桌上。我早就知道你会犯错，聪明。好聪明！我那时候在想说，那如果我没有把它烧掉，你那个锅子要放多久？好聪明哦！但是因为我已经跟他在一起久，我真的觉得这样的一个互动，我不管老婆啊，或者是他在生活当中有什么要砍他的事情，我觉得相处久这就是情趣。哎呀，看到那个新锅子，其实我是满满的温暖。哎呀。
有没有？有些这些砍头也只是情趣，好不好？不要再唱你们主题曲《冰雨》了，好不好？最后一样为大家带来这首《冰雨》。冰雨在天上缓着拍，汗水浑身只会一句。谢谢大家的分享，谢谢。记得打妈妈的什么的功夫，大家拜拜。哎，你唱什么冰雨？来香园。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耶。